据新华社快讯报道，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特朗普6日凌晨宣布在2024年总统选举中获胜。如果后续特朗普执政，对美国、中国乃至世界均有重大影响。在整体思路上，特朗普的政治主张还是坚持以美国优先为主旨，并在2024年共和党纲领中进一步诠释为回归常理，强调保守主义的立场，具体又可以分成三个方面。第一，在政治方面上，将对美国政治带来巨大冲击。自2016年大选以来，美国政治就进入白热化，政治势力两极化，政治生态迅速恶化。2016年大选，特朗普作为政治素人击败了老牌建制派希拉里，这标志着掌控了白宫16年之久的美国建制派失势。尽管2020年美国总统选举拜登当选总统扭转了这一态势，但特朗普的此次回宫将进一步使得美国政治格局，尤其是美国建制派和反建制派走向更加对立。在共和党2025计划中涉及的政治政策有以下几点。一方面，特朗普当选后将重新恢复其上一任总统任期内的相关政策，撤销拜登政策中不符合2024年共和党纲领的指令和政策。另一方面，特朗普政府还将加强对司法部、联邦调查局等关键机构的控制，推行保守派司法改革。此外，特朗普政府还将通过单一行政理论增强总统对行政部门的控制权，以及重组和削弱某些联邦政府机构，比如拆分国土安全部和终止某些联邦项目。这里还需要提到一个深层国家的概念，其指的是庞大的官僚体系及其相关联的各种团体和产业，其中核心是由职业政治家、政治任命的官员以及中上层官僚组成，外围则是各类智库、研究机构、游说团体、政治社团组织，最外层则是与之利益相关的企业和个人。对特朗普来说，在新的总统任期内想要贯彻其政治主张，除了美国宪法规定的权力制衡机构外，另一个巨大的挑战就来自美国内部的官僚体系。第二，在经济方面，特朗普的经济政策核心内容就是围绕减税加低利率展开，目的是战胜通货膨胀，迅速降低所有价格。具体手段则包括，在税收政策上，特朗普将继续推进大规模减税计划，并将特朗普减税和就业法案条款永久生效，企业税率还将由当前的 21% 进一步降低至 15%。 同时，特朗普还主张免除某些类型的收入税，比如加班费和小费等。在能源方面，特朗普将进一步摒弃拜登政府的新能源战略，全面放开美国传统能源的生产，释放美国能源潜力。此外，特朗普还表示将控制联邦政府支出，通过削减开支来稳定经济，以及削减成本高昂且繁重的法规，恢复特朗普时期的放松管制政策。第三，在社会方面，特朗普的社会政策还是奉行美国优先原则，对本土就业市场实施保护主义。为此，在边境和移民问题上，特朗普将进一步加强边境管控，全面恢复其上一任期内的边境政策，继续完成对边境墙的建设，并将部分美国海外驻军转移到美墨边境。另外还需要提到的是，在特朗普新一任任期中，美国还将启动美国历史上最大规模的非法移民驱逐计划，削减对庇护管辖区的联邦资金。在特朗普看来，外来移民对美国制造业的就业机会和工资水平是最重要的因素，本土蓝领的就业岗位就是被移民夺走的，他绝不允许这种情况再发生。而在民生问题上，医疗上主张通过市场竞争降低医疗成本，但不削减医保或社保预算，扩大初级保健服务，重视居家老年护理。住房上将降低房屋抵押贷款利率，开放部分的联邦土地以允许新房建设，促进购房需求。在教育上将进一步降低学费，支持终止教师终身制，采用绩效工资，允许各种公共资金支持的教育模式等。总的来看，特朗普和哈里斯政治主张差异明显，这来源于两位所代表的共和党与民主党执政理念的本质区别。共和党属于传统保守派，奉行经济古典自由主义和文化保守主义，强调自由与效率，限制政府规模和政府管制，公平贸易等。
支持减税，反对非法移民，减少社会保障水平等。民主党则继承了很多自罗斯福新政以来的政治理念，比如提倡缩小贫富差距，加大政府经济干预，以及更多社会福利，对移民及多元文化持包容态度等，认为减税将加重联邦政府债务负担。但不管是特朗普上台还是哈里斯上台，可能都无法短期改变美国贫富差距加速分化、阶级固化、种族与移民等社会问题，其很多对外政策在实际执行中也存在一致性和趋同性。那对世界的影响的呢？美国商品贸易逆差一直以来都是特朗普关注的主要经济问题。特朗普素来认为外国输入的产品大幅度夺取了本地美国人的工作机会，胜选后其做出的让制造业和工业回流到美国，以及对外国输入的产品全面征收至少 15% 以上关税的承诺很可能将随之兑现。具体来看，对待竞争性国家，特朗普威胁要征收 60% 甚至是 100%、200% 的关税。而且特朗普征收关税的目标还不仅限于竞争性国家，也包括美国的盟友国家，特别是德国、日本、韩国，甚至包括加拿大。这意味着全球贸易格局将产生更大的不确定性，尽管自由贸易协定会提供一定的贸易保护，使征收更高的关税变得更加困难，但增加关税的情况大概率还是会发生。国际方面来看，特朗普长期抱怨北约和其他盟国占了美国很大的便宜，很可能会再度上演退群戏码。不得不说，作为地产商人出身的总统候选人，特朗普的外交政策中透露出浓厚的现实与功利色彩，也更加具有不确定性。从美国优先再到让美国再次伟大，特朗普认为美国没有义务对北约欧洲国家、其他盟友国家提供安全保障。例如今年十月，特朗普就曾狮子大开口，表示韩国每年应该给美国100亿美元，韩国就是一台赚钱机器。这种对同盟关系直接以经济作为考量的行为，无疑会引发盟友国家对美国承诺可靠性的担忧。此外，也有评论指出，特朗普美国优先的外交政策，各国外交行动的原则将基于以武力为代表的实力，而非基于共识的道义和秩序原则，则是对罗斯福、丘吉尔、斯大林建立的保障二战后80年和平的集体安全、大国协商机制基石的动摇，即意味着大国侵略小国乃至改变现有领土边界在某种程度上是合理的，这或将带来地缘冲突的集中爆发以及各主要大国的军备竞赛。所以特朗普的胜选将对国际局势产生重要影响，他可能会进一步推动美国从全球治理体系中的撤退，削弱多边合作和协调机制，加强美国与其他大国之间的战略竞争和对抗，导致国际局势的紧张化和复杂化，增加国际局势的不确定性和风险。必须要承认，在二战之后的美国历任总统中，特朗普是唯一一个在任期间没有以美国国家的名义对外大规模发动战争的总统。他第一任期的时候，俄乌战争、巴以战争都没有爆发，他下达的为数不多的命令就是联合以色列情报机构在伊拉克巴格达暗杀了伊朗3号人物苏莱曼尼。特朗普认为俄罗斯并不是威胁，他对此的解释是俄罗斯的经济体量很小，我们会与俄罗斯相处得很好。对于俄乌冲突，特朗普不止一次地提到只要当选将在24小时之内结束俄乌战争。如今特朗普当选很可能意味着未来将减少甚至停止对乌克兰的援助，施压乌克兰与俄罗斯进行停火谈判。与乌克兰而言，除非未来2至3个月乌克兰军队能取得对俄作战的重大胜利，否则确实会处于不利态势。特朗普在移民话题上的言论往往颇具争议，他曾提到移民是美国经济负担的源泉，并认为这些移民通常愿意接受低薪工作，影响本地劳动力的收入水平。一降再降的移民政策让不少批评者认为特朗普的做法可能更像是出于政治考量而非真正的经济利益考量。此前的竞选演说中，他直言如果当选将大规模驱逐移民，还表示如果再次当选，他将启动美国历史上最大的驱逐计划，启动1798年的外敌法案。外敌法案是一项赋予美国总统的暂时权利，允许联邦政府拘留和驱逐敌国公民。
如今结果已定，美国移民政策预计会进一步收紧，具体措施包括终止临时保护身份、暂停难民计划和驱逐非法移民等。就风险性而言，如萨尔瓦多、洪都拉斯和危地马拉等中美洲国家，来自美国的汇款占国内生产总值的 15% 以上。如果移民政策收紧，这些国家将面临巨大的经济风险。同时，特朗普可有能还会增加对技术工人和其他移民签证的限制，从而减少合法移民的数量。接下来我们说说对中国的影响。在上一任期内，特朗普展现出了一个典型的交易型政治家形象，注重具体问题的解决。其任期内完成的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议，也显示出了在赤字问题、贸易顺差等经济议题上的务实态度。秉持着这一务实精神，特朗普的政策也淡化了美国在全球事务中面子形象的维护，更多地表现出对国内经济和实际利益的重视，如鼓励制造业回流、欢迎外资企业在美设厂等。为此，在与中国的经贸往来上，特朗普很可能会采取与上一任期内类似的做法，如设置贸易壁垒、进行技术与出口管制、金融战、投资限制等。这些制裁和限制措施有可能使中美经贸不确定加强，但长期来看，其制裁力度并非没有上限，背后原因有二：第一，供应链压力陡升。从过往情况来看，若大范围对中国企业展开制裁，美企难以在短时间内找到可替代的低成本供应商，许多零部件和原材料不得不以更高价格从其他国家进口，这无疑会推高生产成本，增加通胀压力。第二，国际市场的反制裁压力。2018年，美国对价值340亿美元的中国商品征收25%的关税，中国随即对价值340亿美元的美国商品征收同样的关税，包括大豆、汽车和牛肉等。这使得美国农民面临更大的市场压力，许多农民开始寻找其他出口市场，如巴西和阿根廷，以减少对中国市场的依赖。所以即便特朗普有可能继续对中美贸易采取高压政策，但二者的联系不可能完全切断。与中国而言，在外部压力下，可能会加速高技术产业和服务业的转型，推动产业升级，提升在全球产业链中的地位，同时也可以进一步挖掘和培育国内市场，提高国内市场的活力和消费能力。A 股方面，美国大选可能会带来一定的市场情绪波动，但并非最核心的影响因素。整体而言，影响 A 股走势的核心因素在于国内经济与政策的导向，其中尤为关键的是国内政策的自主性，如对经济增长和市场流动性的调控力度。从中长期来看，美联储的货币政策路径也会间接影响 A 股市场。特朗普多次表达过对美联储利率政策的看法，此前就曾直言，若当选美国总统，其将插手干预美联储事务，并声称绝不会再让鲍威尔继续担任美联储主席。所以一个关键点在于，今后特朗普会对美联储的政策采取怎样的态度，是加息还是降息？目前来看，继续维持降息的可能性似乎更大些。特朗普曾在上一任期提出过 1.5-2.0万亿美元规模的大基建计划，主要用于修复美国的基础设施，包括道路、桥梁、机场、海港和水系统。不过由于民主党的反对，最后不了了之。当前特朗普承诺要建设自由城市，为真正的美国英雄树立纪念碑，并拆除丑陋的建筑，让城市和城镇更加宜居等等。如果特朗普当选，有较大概率继续推行大基建计划。一旦大基建按计划继续推进，美联储可能在短期内维持降息周期，但随着经济增长动能恢复，通胀压力的增加，降息周期可能缩短。不过，如果美国经济复苏不均衡或结构性问题依然突出，美联储可能还会维持较长的低利率周期，直到就业恢复到政策目标水平。于 A 股市场而言，美联储的降息可能会带来流动性的改善，但如果降息周期提前结束，导致全球资金流动性收紧，可能会对 A 股构成利空。当然，美联储对 A 股市场的影响需要结合经济环境、市场预期、政策导向以及全球经济状况等多方面因素综合考量。 A 股中长期走势仍然依赖于国内经济的基本面。关税方面，市场主流预期认为，特朗普再度当选后，可能会对华加征高额关税，中国出口将受到一定程度影响。
特朗普认为美国与中国的贸易逆差是一个主要的国家问题，在上一任期内便曾采取一系列措施来限制中国产品的进口，并对大量中国产品征收关税。所以在关税政策方面，特朗普或将对进口商品，特别是来自中国的商品施加更高的关税。他曾表示考虑对所有进口商品征收 10% 至 20% 的全面性关税，并针对中国商品征收 60% 或更高的关税，甚至在底特律演讲中夸张地提到可能对中国车企在墨西哥的车厂施加高达 100% 甚至 200% 的关税，以确保此类车厂的产品无法流入美国。必须要注意的是，特朗普加征的关税政策将对中国出口带来较大冲击。2018年美国加征关税后，中国商品在美国的市场份额由2017年的 22% 下滑至2023年的 14%， 其中被加征关税商品的出口跌幅远大于其他品类。特朗普提出的新一轮加征关税税率高达 60%， 远高于上轮上限 25%， 对中国出口的冲击可能明显扩大。如果政策出台后人民币贬值，可部分减轻出口压力，但又会加大资本外流风险。在特朗普的政策中，尽管贸易恒久居于核心，但高科技领域的竞争依然会是他不会忽视的关注点。特朗普一直对中国科技企业持警惕态度，在上一任期内就采取了多项限制措施，中兴、华为事件至今让很多人印象深刻。特朗普当选后，预计他将继续推动对中国科技企业的限制，如禁止高端芯片出口给中国，并限制芯片制造设备进入中国市场，加强对华出口管制，以实体清单实施全面封锁，限制中国企业在美投资，尤其是在芯片、半导体等关键科技领域等。这将对中国的高科技产业发展带来严峻挑战，尤其是在芯片产业等关键领域。长期来看，特朗普可能推动的科技限制措施将迫使中国加快自主创新的步伐，推动国内科技产业链的完善和发展。然而短期内，中国科技企业或将面临供应链断裂、市场准入受阻等较为严峻的问题。历史有一大规律，就是每一次危机都伴随着转机。面对可能到来的贸易壁垒，中国可以借此机会加快产业升级和技术革新，提高产品的附加值。特朗普政府计划推出的大规模财政刺激措施也可能为中国带来新的发展机遇，尽管这可能导致部分国际资本流向美国，但同时也为中国吸引外资提供了新思路。特别是在高科技、新能源等新兴领域，中美的合作潜力依然巨大。此外，在全球经济面临不确定性之际，中美高层外交可能会发挥更大的作用，双方可通过对话来共同应对经济挑战。在历史的长河中，中美关系如同一条两岸共生的河流，虽有波涛汹涌，但也可借此风浪寻找到新的出路。